我唔明點解一個能夠做出咁多美妙嘅嘢嘅世界，會係唔好啊！記得那支像了不起，人沒有我，亦有沒法可比。問我可算得上無缺少的少女，奇妙珍寶盡記不清，全部滿洞裏絕世珍寶。望見這些會想到，他要的都得到。我有很多小擺設很得意，說不出的東西多的是。你想嘅稀世奇珍，我有20件，我根本未當寶，願我可去到那個世間名凡塵，我要看看是那人類有的，叫做跳舞跑街，站立着亦用腳。拍拍這次跳不到遠處，兩隻腳才是企行踏跳跑，到處去那些，佢哋叫咩話？街，用腳去走，用腳奔跑，能全日都曬日光裏，街中暢遊，只想我能塵世上去，珍寶獻上。如任我揀，願跳出水裏，珠寶獻上，求讓我躺在暖沙裏。心中確信，人定勝雨，在那邊爸爸不會苛責，活潑閨女，倦了嬉水，求站起。想哪裏個個知的我也會，重重疑問盼能讓我知，那叫做火的太過美，還會笑。問哪一天可讓我闖到那岸邊？